要说哪样东西可以代表中国匠人的智慧，榫卯这个词语是必然不能缺席的。中国的榫卯结构技术是一种传统的木工建筑技术，已经有数千年的历史。它是一种无需使用钉子或者螺丝，通过将不同形状的榫头与相应的铆槽相互嵌合来连接木材。榫卯结构技术在中国的建筑和家具制作中广泛应用。这种技术基于对木材特性的深入了解，以及对力学原理的准确把握。它不仅提供了稳固的连接，还允许木材在自然环境的变化下进行伸缩，以适应季节性的温湿度变化。榫头和铆槽通常由高级木匠雕刻而成，以确保精确的配合。榫头可以是方形、圆形、斜角或其他形状，而铆槽则根据榫头的形状和尺寸来设计。这种技术要求高度的技艺和经验，能够实现紧密的连接，并保持结构的稳定性。尽管现代建筑和制造技术已经改变了传统木工建筑的面貌，但中国的榫卯结构技术仍然在许多古建筑、庙宇、园林和家具中得以保留和传承。这项技术是中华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，代表着中国古代智慧和匠人精神，也具有深远的历史和文化意义。